自从我们增加了苹果的小花量级回收，最近到的包裹都是像这样子的啊，带包装，而且像这种都有数据线的。今天我来说一下我们金贝回收有哪些优势。首先，我们收苹果的全品类，量级小花、大花、内爆、弹窗、功能故障、内爆不可测，像这种测不了功能的，咱们也可以收。还有像那种主板小修过的也可以收，还有那种高端型号重摔过、没基带、没蓝牙、没 WiFi 的，咱们通通都可以收。还没有咱们金贝回收报价单的，评论区打出来报价单3个字，我来给你们拉进金贝回收的同行群。手机同行点个关注。